小河弯弯向南流，流到湘江去看一看。听到《东方之珠》这首乐曲，我们眼前就浮现出华灯璀璨的国际金融与贸易中心香港。歌词中那条弯弯的小河源于东深供水系统，从1963年至今半个多世纪以来，默默地润泽着东方之珠，让一个小渔港成功蜕变为国际大都会。这项生命工程东深供水工程被誉为世界水利工程供水丰碑。半个多世纪过去了，几乎没有人知道广东工业大学也有200多名师生在那激情燃烧的岁月参加了这么大一个国家级的重大工程。他们的事迹让我动容，他们正是具有先进性、代表性、时代性和典型性的一代天骄，值得我们用舞台艺术形象去表现、去讴歌。广工学子在祖国最需要的时候奔赴东深工程第一线，攻坚克难，出色完成了国家交给的特殊使命。他们是时代的楷模，是广工的骄傲，在他们身上集中体现了东深工程的攻坚精神、坚守精神、奉献精神和英雄主义精神。这种精神将成为青年学子理想信念教育的永久教材，激励广工学子牢记国之大者，勇担时代使命，在青春的赛道上奋力跑出最好的成绩。让我们共同期待青春应丰碑。让我们共同期待青春应丰碑。